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有一个用户正好来我办公室，他是2020年买的，有5年多的时间了啊。他是从外地专门跑到我们宁波这儿找我的。对对对。2020年正好是疫情期间，我印象很深。啊，这现在用了有5年，但是我看他的机器啊，他实际上用了是2000多个小时，用的强度不是太大啊，但也算是个老司机了，能带下来。那我们还是这样子啊，3个问题，就是一个呢是，你没带呼吸机之前这个状态是个什么状态？就是为什么要考虑到这个，用呼吸机呢？是这样的，我没用呼吸机之前，就是白天，那个精神状态可能会稍微差一点，因为晚上打呼噜了之后，呼吸它是有一个阻塞住了之后，大脑在睡眠期间，它会有一个供氧的一个缺氧的一个状态。那对于我们大脑休息也好，包括我们大脑的供氧也好，都是有一个这种不是很畅通的。那你对于我们的睡眠状态、睡眠的质量，睡眠其实不单单要关注我们的睡眠的时长，更主要的还是看我们的睡眠质量。对，以前所说的8小时睡眠，它主要是强调时长，但是我们现在更关注就是要深度睡眠。那深度睡眠它要有大量的氧气参与，那你把我们的呼吸道，特别肥胖人群，还有就是打呼噜的人群，它气道堵塞了之后，就容易产生大脑短时间的一种缺氧。那特别是我们上班族，那精神高度这种压力比较大的情况下，就容易产生这种打呼噜啊，或者说大脑短暂缺氧的状态。那所以我是在知乎上。B 站上那个时候 B 站少一点，但主要还是知乎上多一点。知乎上，那个时候我跟那个我们岳老师也是在知乎上认识的。上知乎的人啊，总的来说他的认知水平要高多。对对，那个时候现在是大量涌入了，有点水了。知乎当年还是非常好，当年是挺好的。然后我是研究了一下，在那个国外的。美国的机器还有那个加拿大的机器，那相对来说，我觉得这个当时我是纯小白的状态，慢慢开始接触这个东西，我是观察了差不多半年时间，然后看岳老师的文章，也逐步的去印证，因为网上现在假冒那个专家很多，然后我也是当时也是看了之后，然后我去研究了。我自己觉得这个比较靠谱，都说自己是专家，但是我现在是那个时候我是相信岳老师，然后从那个时候跑过来找岳老师，也是在这个办公室，我记得非常清楚。对。然后过来之后，当时试戴了一下，我说这个不错。我们其实有一部分用户就是从外地直接过来，有最远的是从甘肃。嘉峪关飞机转高铁那还有从北京直接高铁干过来，上海的就来的也多，安徽的也有，咱们省内的杭州的，包括像台州的天台的过来的都有的，因为近嘛，1-2个小时过来，对，因为这个最好是当面说是最好了，是的，当面说是给你打消，当面用的话是你实际的感受。那么我是在回去之后用了一段时间。感觉不错，那后来是那个岳老师也说了，我的用的强度不是很大，是因为后来我搬家了，那个机器就放在家里面。那我是最近又忽然想起来，一个是搬房子的时候找到这个呼吸机了，第二个是我有个客户，他是有那个呼吸暂停综合症的。那我听到的时候，我就想到了我有这个机器，我又重新用的时候，今天是为什么过来呢？是我这个机器已经是10多年了，5年多了，5年多了，然后有些这个配件老化了，然后气罩、面罩那个有点漏气了。面罩是漏气严重，面罩坏了不行了。面罩漏气了，老化了嘛，因为它是硅胶件、塑料件老化了，然后我过来换一个配件。那机器保养的也挺好的，然后我使用呢又发现了一个新的配件，对我来说是更加的方便了。对，因为这几年面罩是在不断的推陈出新。对。机器它的算法总的来说进步不大，但面罩百花齐放。对，所以也是非常感谢我们岳老师给我这个新的产品的一个体验。没事，小静就叫我岳哥就行了。其实
这个呢，就是也感谢大家的信任。其实信任很重要啊，就刚才你说的也对了。现在，哎呀，自媒体这块都说自己是专家。现在专家太多了，但是真正深耕这个行业，包括对产品也好，对渠道也好，对这个变化也好，真正了解的人是少之又少。我觉得岳哥这一块，我这么多年跟他接触下来，虽然平时聊的也不多，但是我遇到问题向他提问，基本上能给我一些比较专业的而且快速的应答。对这个呢，其实就是我们有很多用户啊，其实都是这样的。大家你有你的工作，我有我的工作，大家没什么联系。但是我的一个原则是什么？只要你问我，我一定会回复你。哎，大家你忙你的没关系，带的好大家不联系的。但是有问题你找我，我帮你搞定就完事儿。这个很重要啊。这是我们那个最主要这个服务原则。当时我记得好像也是白天精神有点影响。对，就是因为睡眠不好嘛，就白天的时候可能有点嗜睡，一个是，第二个就是感觉这个精神状态，我们说精力会比较差一点。这个是有对，因为你年轻嘛，5年前是多大岁数了？我92年的。92年了，5年前，今年是今年是26年，34往5年前29。对，30将近30岁了那个时候，对，差不多。其实症状，大多数人症状就是白天犯困。对，白天犯困比较严重。那就是带这个呼吸机，感觉总体来说是能带下来。能带下来，适应的也还不错。对，然后以前老的那个面罩，主要是面罩的问题，它主要是可能有晚上漏气。面罩是坏了，排气口那种。对，老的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冬天的话会有冷凝水，我就主要遇到这2个问题，其他是没问题。也好办，冷凝水的问题，你这个机器加根加温管路就好了。加温管，然后还有那个你跟我说了，把那个冷凝水的那个湿度低一点就好了。我原来是7到5嘛。对。现在我把它调到3了。湿度太高的话，冬天肯定像这2天也有可能会有冷凝水。对。湿度低点就可以。它这个机器啊，用的是一个瑞思迈的进口的 S9。我经常讲，这是一个末代机皇啊。这个机器它用了2000个小时。还能用2万个小时，2万个小时什么概念啊？大概又是8年以后、9年以后的。你刚差不多10年，如果好保养的好的话，就10年左右。10年以后，10年以后又是这个地方啊，就是说是我们都把身体保养好。这个带呼吸机呢，就是总的来说晚上是不缺氧的。对。你自己其实是不太严重了。其实不太严重。就其实呼吸机也要用，但最主要还是我们。也要加强锻炼。对，你的这个是一个辅助的一个机器工作。没错。哎呀，这个其实你爸爸刚才你说的那个骑行骑行最好了，我也很喜欢。天气暖和了，马上可以搞了。对，夏天的时候骑行是最适合运动的。对，而且骑行是对膝盖损伤很小，对，然后还很消耗脂肪的。对。也很有内啡肽产生的。可以。非常感谢啊，小杰。没事。行，欢迎啊，好，再见。